会瞬间神归到你青涩的脸，似水柔情的画面，怎么不思念？回到晚霞，浮动从前，凝固点，却道不尽这一遍。看过许许多多分分合合爱恨的画面，多少悲凉到尽，还不如初见。若只如初见，好像一切就在昨天。那么爱我的你，近在眼前，说不出的强烈。若只如初见，只但愿你在我身边，让距离从此不再这么疏远。若只如初见，只但愿我能住你心间，让你我把这温暖从此同牵。董兄弟，你救救我！我是假人呐！假人？没想到真的是你！是我，真的是我，董兄弟！你难道忘了啊？当年就是你们寒冬腊月，把我和我娘从董家赶出来，让我们住破庙、吃泔水。你忘了？家人，你恨我，我可以理解。但你为什么要伤害杨云友呢？杨云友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情？我错了，董兄弟，求你原谅我。我知道我错了。你要再不救我，我就死定了。我真的再也见不到我娘了，董兄弟。请你看在我们是半个兄弟一个亲爹的份上，你一定要救救我呀，董兄弟！好，家人，你给我下个保证。你说，什么保证我都能下。你说，如果我救你出去，你出狱以后，绝对不许再做伤天害理的事情。我保证。还有，绝对不能再去伤害杨云友。我保证。我保证啊！你放开我！我保证。你放开我吧！好。李兄，师空什么时候行刑？明日午时，蔡氏口斩刑。李兄啊，还有救吗？你想救他？能吗？按大明法律，十恶不赦。这个假人，倒不是在十恶之列，其情尚有可理解之处，虽按律当斩，但应该可以缴纳罚金，买条性命。罚多少？2000两。2000两。如果再多加一点，对他有帮助吗？刑律就是这么规定的，至多可以减到充军发配，多给也没有用啊。你真想帮他？李兄啊，当初家母将他们母子俩赶出董府，终觉良心不安，整日吃斋念佛的。倘若这次
假人真的被执行死刑，家母知道了一定会抱憾终身的。我想为我母亲过去的过错做些弥补。董兄的心思可以理解。这个家人呢，要没有你这样一个兄弟，他哪有活命的机会？那我现在就回去准备银子。董兄，我派人跟你去，你就别来回跑了。好。我觉得呀，这里有2个地方还有不妥之处。你看这里是不是？再看这里。董主事，申大人请您到他房间里去一趟。有事吗？申大人没说。哦，好。申大人，请进。申大人，董主事，来，请坐。啊，请。不知道申大人有何事吩咐？董主事，有件事啊，你可得好好谢谢我。下官愚钝，还请申大人明示。董主事，我问你啊，是否有个叫杨云友的青楼女子住在贵府啊？你可知这是何罪？下官知道。那我再问你，你可知道张小姐为何没有告官？莫非是申大人您？不错，是我劝张小姐放过董主事，所以该不该谢我呀？原来是申大人相助，卑职感激不尽。好。不过啊，董主事，我是救得了你一时，却救不了你一世。那日我同小姐说，董主事乃江南名士，人中凤凰，岂肯受他人强迫？如果真喜欢董主事，那就绝不要以告官之事相胁迫。所以张小姐才一直没有对董主事不利。不过，这也只是一时的缓兵之计。如果董主事继续拒绝的话，张小姐一旦绝望，还是会做出一些不计后果的事情。申大人所言之意是？哎，董主事，你可是绝顶聪明之人啊，该做如何选择，还需要问我吗？大人可能有所不知，上次我已经跟首府说过，下官早已有一心一志人。如果反复，首府岂会同意？哎，董主事，这你大可放心，只要董主事愿意，首府那边就由我去疏通。到时候你说点漂亮话，那此事不就顺水推舟了吗？多谢大人谕承，下官感激不尽。四白，他日富贵，可不要忘了我这个月老哦！啊，那是当然，那是当然。李兄啊，这一次多亏了你帮了我大忙，给了我机会，让我能弥补母亲的过失。董兄不必客气，只是希望时空能幡然悔悟，重新做人。哎，你说申时行找你提亲了？是啊。你答应了？答应了，不答应不行啊！不答应他，要是被抓起来，我对上那些媚上的判官又如何解释清楚？怎么听你这话有点奇怪啊？是不是有什么别的打算？弟兄啊，阎王好见，小鬼难缠。我看
这阎王也未必好见。你要慎之又慎呐。问题是，舍此没有第二条路了。是啊，那你就要小心了。大人，申世行和董其昌到了。哦，快请快请。您请。大人啊，嘿呀，首府大人，二位真是少见呐！快请快请。请。今天正好有四川送来的云丝饼，请两位尝尝啊。怎么样，好吃吧？好吃，好吃的很呐，确实好吃。哎，大人，看你今天如此开心，恐怕不会只是因为饼好吃吧？那你说说看。依下官看，主要是看是谁吃这个饼吧。哎呀，此言虽是直白，倒是解得颇为不畅。司白啊，我听申长院说你愿意娶我的女儿为妻了。首府大人，下官有要事陈情，恳请首府大人拨冗聆听。有什么要说的，一切道来。首府大人可曾记得，下官曾经说过，心中有一心仪女子之事？不错，我记得。此女原为杭城瘦马，下官在出事之前就已认识，本已定亲，后得知是瘦马，故又推亲。之后，此女又被卖入青楼，下官实不忍其沦落风尘，为其赎身。后来此女到了京城，在云香斋作画，再下去翰林院就职，在京城又遇到了他，便邀他同住在府中。虽然互相爱慕，却从无夫妻之实。后来张熙珍小姐知道此事，便到下官家中殴打她，并警告下官，如果不和张大小姐好，就要将下官包养妓女一事告官。下官明白，如果告官将锒铛入狱，此事如果再传至首府大人耳中，首府大人必定会认为我董其昌是个无耻之徒。下官实不愿被大人如此看待，只好借此机会向阁老陈情。董其昌，你怎么出尔反尔啊？哎呀，还不向首府大人请求赎罪？那子女现在何处？已从府中搬出，下官寻找多日，一直没有消息。董其昌，此事我知道了，你下去吧。下官告辞。申长员，下官在。张熙珍逼婚，可有此事啊？回大人，确有此事。这转一圈就回来了，这。
这房子啊可敞亮了，厅堂一间，堂屋2间，厨房1间，柴房1间，哎，家具齐全，进来啊就可以住了。哦，老伯，这房子多少银两啊？哦，纹银50两。哎，太贵呀！那能不能便宜点啊？你给个最低价，咱们都是实诚人啊。客官，这已经很便宜了。爹，我们就定这家吧。啊，听女儿的，进去看。来。李大人，本人姓安，督察院左监督御史。安大人，啊，适应。好，哎，请。李大人，听说你前一段时间审理过一个云香斋杨云友的女画师和一个叫世空和尚的案子。是有这么回事。啊，请问，安大人找本官是？首府大人交代，督察院调查翰林院编修董其昌包养岳户杨云友一事。此事啊，怎么，李大人知道此事？此事之前本官已经调查过。那可再好不过了。好，安大人，你稍坐。好，我马上给您取相关的卷宗来。好。往左点儿，再往右一点儿，过了，往右点儿，再往右点儿，啊，行。我没有想到回来还是静不下心来。妹妹，你不是想嫁人吗？不如我在店里帮你征婚得了。我只想找一个普通人完成我的承诺。我不同意，你休想随便嫁出去。哎，不能进，买画在外面。哎，别看了你们，出去，不卖了，卖完了，出去，出去，不卖了，出去。他画店开得挺热闹，他答应小姐的事儿呢？他什么时候才能成亲啊？哎呀，我说你呀，着什么急呀？他想嫁人还不快？能不着急吗？哎，你说，我们怎么摊上这么个活？这人生地不熟的。你们怎么能这样呢？我们是来求婚的呀！对呀，我们可是真心的。哎呀，够了！我知道大家都是真心的，可是你们也不能斗牙吵旗毛，乱七八糟的。我们家小姐也为难，答应谁拒绝谁都不好，所以买画求婚等我们商定后再告知大家。从现在起，本店闭门。真是的，这帮人真是气死我了。客官，请慢走。敬你一杯。兄台，来，慢走。哟，客官，里边请。哟，你是？你干嘛？你姓杨？不姓杨。你认错人。啊。小二，哎，来了。结账，不用找了啊。哎，客官请慢走啊。哎，小二，哎，来了。你听说啊？刚才结账那个老伯姓什么呀？好像姓杨。姓杨？哎呦，我行，包上去了。哎，停，马上就好啊。来，给您拿好啊。老伯啊，不是说你不姓杨吗？哎呀，我怎么看你那么眼熟啊？你到底是不是杨向夏？哎呦，不是，我跟你说了，你这个人怎么就这么像鬼一样缠着我呢？你再这么胡搅蛮缠的话，我告官去了啊！杨向夏，你一定是杨向夏，你才是杨向夏！哎，等，我话还没说完呢！哎。
这家是回不去了，先到别处躲一阵子吧，回头再跟云游解释。急死我了！怎么还不来啊？急死人了！妹妹，你先别急，我给你倒杯水喝。伯父他在杭城，是不是还有什么朋友？是不是一高兴就在朋友家多待了几天啊？不行，姐姐，走，我们去找他。走。话说杭城奇女子是手拿毛笔躲过那恶和尚的反扑，在他头上刷刷刷画了几笔。诸位，猜一猜，画了什么？啊？王大师的山水吗？米芾的大山？哈哈哈，都不是，在那秃驴头上画了一只乌龟。那后来怎么样了？假冒董其昌的恶和尚，当时被气的是口出鲜血，昏倒在地，头顶着乌龟，被送进了大牢。果然是过瘾啊！那奇女子她是真的那么厉害吗？当然，那江南奇女子的画工比董其昌来说是只强不弱，而且她在京城琉璃厂开了一家店铺，名为云香斋，生意兴隆，达官贵人浮夸子弟，求婚求花，日夜排着长队，足有10里开外。哎，真想见见这位奇女子啊！这就是京城最近流传的江南美娇娘智斗贾其昌。哎呦，二位客官，这边请。啊，小二先不急，问你点事儿。最近有没有一个叫杨向夏的老伯来过？杨向夏，就是那个经常喝1两黄酒，吃1碟花生米的老头。哦，你是说杨老伯呀？对，他很久没来过了，找他什么事儿？谢谢啊，谢了。妹妹，你放心，我想杨老伯也就是出门2天，随便走走，咱们能找到他的。他能去哪儿呢？都找了好几天了。妹妹，有封信。我爹的。啊，快！妹妹，伯父到底去哪儿了？发生什么事儿了？我爹说遇到故友了，在故友家小住一段时间。当时走得太急，没来得及告诉我们。我就说没事吧，妹妹。嗯，现在总算可以放心了。嗯，姐姐，等我成亲之后，我还要画画。嗯，等你找到一个如意公子，我就踏实了。还是你来画画，我来张罗，日子一定过得很顺心。嗯，到时候我们得开分店。开分店？嗯，好啊。他以为他自己是谁呀？皇上选状元，公主挑驸马，不过如此。就是，你说说啊，这小姐的眼光这么高，这翻遍整个杭城也没几个人选呢。依我看呢，成不成我们试试就知道了。再说见见美女也养眼呐，是不是啊？杨小姐开始征婚了，我们回京城的日子也有盼头了。哎，兴许还能邀功呢。哼，张小姐一开心，咱们哥俩就可以好好潇洒潇洒了。哎呀，那还等什么呀？快写信给小姐汇报情况去吧。好，走走吧，走。依我看呐，只怕是人家小姐烦了你们，为了让求婚者望而却步，想出的缓兵之计呀。禀报大小姐，
小的按小姐的吩咐，一路派人盯着杨云友。据密探汇报，杨云友在杭城开了家画店，然后就开始征婚，应征的男人众多，不乏条件优越的公子哥，还有达官贵人。想必他没有多久就会成亲了。但是暂时还没有人应征成功。阁老，岳户杨云友住在董其昌府中，有无夫妻之实，系给董其昌定罪之关键。经调查，董其昌与岳户杨云友之间确无夫妻之实。此事甚是私密，杨云友也不知所踪。你们诸位又如何能够知晓啊？大人，前些日子，张希珍小姐到府衙索要杨云友与和尚释空的案卷。下官认为此事不妥，便没有把案卷给他。结果张希珍小姐非要见案犯释空，还询问了许多与董其昌有关的问题。下官觉得有蹊跷，便调查此事。结果发现杨云友就住在东府。下官觉得事情严重，准备报到督察院。没想到杨云友主动找到府衙，要求验处子之身。下官便找来府衙所认定的3名稳婆，结果证明杨云友确系处子。3名稳婆还为此特意签字画押，证明在此，请阁老过目。好了，不必了。这董其昌与杨云友无夫妻之实，自然也就无罪了。那你们各位看，该如何处置啊？阁老，虽然董其昌无罪，但是他却将青楼女子带入府中，此事倘若传出，恐官员效仿。为了惩前戒后，下官觉得应当将其罢官。罢官？我觉得这罢官吧，对董其昌这样恃才傲物之人不起作用，反倒是让他逍遥。确实如此。申状元，下官在。你去通知董其昌，让他在家里等候发落。是。你们下去吧。告辞。告辞。来，董兄啊，外放琼州之事，可能最近吏部就会宣布。家里需要什么准备的，早点动手。弟兄，四白有一事不明。云友到府衙去要求查验处子之身，之前你为什么没有告诉我？云友是一个细心的女子，她说，如果让四白知道此事，恐怕会有恃无恐。为了跟自己在一起，索性辞了官，丢了10年寒窗换来的来之不易的前程。所以，他执意要我答应不要将此事告诉你。你也不要太难过了。凡事有命，不认命，只能徒增烦恼。来，干一杯。好。老爷，张希珍小姐来了。张小姐，董公子，张小姐有事吗？我听说吏部要将你外放到琼州，我想
张小姐想什么？我想跟你一起去。东兄，那我先告退了。别走。多谢张大小姐的美意了。董其昌恕难从命。董公子，董公子，我不是在命令你，我是在求你，我求你，我求你带我一起走。董公子，不要！张小姐，张小姐，请你冷静一点。实在对不起。董其昌，在你心里，那个杨云有那么重要吗？在你眼里，我还不如一个青楼女子，我还不如一个青楼女子。想一想，也真是可怜。贵为首府之女，竟然能放下大小姐的身段，这么苦苦哀求，实属不易呀。董兄，这么一个女人在你面前哭泣，难道你就一点都不心软吗？李兄啊，不知道为什么，当我看见她哭泣的时候，我却想起了云友。我不能就这么去了琼州，万一云友回来了，找不着我，怎么办？董兄，那你有何对策？自从董其昌被外放到琼州，这珍珍啊，天天以泪洗面，就像变了一个人似的。我看着他呀，心就像被刀割一样。哎呀，老爷，你快想想办法呀！你呀，你就别哭了。我现在压着吏部，迟迟没有宣布，只是对外宣布要外放董其昌的消息，不就是在给珍珍想办法吗？这算什么办法呀？哎，你不知道啊，一个人面对压力的时间越长，他就会改变呢。到那个时候，他可能就会妥协了。真的？是啊。呀，不说了。哎呦，这个珍珍呐，时空，在。你想出来吗？
想啊。那你去给我办件事儿。什么事儿？你去把杨云友那个小贱人给我杀了。赵宝，让他们把时空放了。小姐，小姐，时空放不得呀！要是放了他，那恐怕就……我不管，你去给我想办法。哎，师傅，一路走好啊！一路走好，一路走好，全路上见。师傅，走好啊！10八年后又是条好汉。是啊，走好啊，师傅，一路慢走啊！师傅，走好啊，走好啊！师傅，走好啊，师傅，走好啊，师傅。走，走，走啊！走，走，快点！前面的人，是不是时空？不错，我是时空。玉，大人有令，放了时空。这，你是什么人啊？来者何人？什么意思？你要带走时空？不错，快把木枷解开！别啰嗦了，快解开，快解开！啊！那我们不管了，公文在此，你还管什么呀？走，时空。小的在。这是我家主子给你的金牌，有了它，你就可以畅行无阻。哎呦，这可太好了！别忘了我家主子交给你办的事，笼子里有只信鸽，都给你了。知道该干什么吧？知道啊，请告诉张大小姐，时空愿为她肝脑涂地。撤！大人。哦，石醒啊，董其昌最近有什么动静啊？啊，回大人，董其昌将马车停在府前，上面装满了行李，已有数人。这是什么意思啊？看情形，似乎只是要接到公函的话，他就会即刻出发。这个董其昌真是故意做给我看呢。他睡在哪儿啊？哦，他每天晚上都睡在车上。好，这个董其昌真是聪明的很呐。聪明？大人，下官愚昧，聪不聪明，跟他睡在哪里有何关系啊？他睡在屋里，那就是傲慢忤逆；他睡在车里，就是顺从。一个不肯放弃原则，又乖乖的接受惩罚的人，你说让我们怎么样下狠心的去打击他呢？是啊。哎，大人，那就这么放过他？石醒啊，我看这件事儿就到此结束吧，不要再折腾了，让董其昌回翰林院吧。啊？是
大人，可是大人，这么一来的话，珍珍小姐不就……哎，可惜啊，一个这么懂得屈身的人，却不能成为我的女婿。珍珍这孩子没这个命啊！哦，哎。回不去的那似水年华，别